使不得！今日是你大喜的日子，刚配给我的世子妃，我还赶不走了？滚开！季清源，我告诉你，本世子这辈子只爱徐嫣儿一人，世子妃的位置你不配。带上你的嫁妆，给我滚！舍不得王府的荣华富贵是吗？好，本世子就在你的大婚上和女奴同房。过来！世子爷，不要！世子爷，万万不可啊！真是上不了台面的闹剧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。滚！这上面不方便，你们还是去床上办事吧。你不是季清源，你到底是谁？世子妃失踪了！来人，快来人啊！这么说，你妹妹和你弄错了花轿，原本你要嫁进沈家，如今嫁进王府来了。回王妃，是的，她可不是弄错了，而是故意的。前世，我呕心沥血辅佐沈承景，让一介穷酸书生成了一人之下、万人之上的权臣。没想到沈承景却和我妹妹季清源苟合，联手害我。我拼尽全力和季清源同归于尽，竟重生回了大婚这天。季清源、沈承景重来一世，你们两个的结局又会如何？夫人，沈家那边刚刚来了消息，新人已经洞房，这亲怕是换不回来了。既然已和世子拜堂，那便将错就错，做着王府的世子夫人吧。季初和，你可愿意？我不同意！父王母妃，既然弄错了，就把她送回去，我绝不娶她！放肆！你既与季初和拜堂，她就是你的妻。不可能，我的妻子只能是徐嫣儿。徐嫣儿区区贱民之女，如何配得上王府？你真当我不敢弄死她吗？多谢王爷王妃接纳初和，初和拜见父王，拜见母妃。起来吧，以后你就是王府的世子夫人，早日为世子生下个一儿半女。是。这个孽障！母妃切勿动气，免得气坏了身子。发生这样的事儿，世子一时恐难接受。儿媳与世子既已是夫妻，来日方长。你说的也有道理，这事急不得。青罗，你带夫人下去休息吧。她初来乍到，你这几日就留在院中帮忙打理。是。多谢母妃。父王、母妃，儿媳告退。王爷、王妃，世子夫人从继府带来的奴才不老实，趁着夫人不在，将嫁妆私自锁起来了。季初和虽同为嫡女，但她妹妹的母亲才是正妻。那几个陪嫁刁奴原本都是她妹妹的人，必然不会服她。你正好看看她的手段，若是连身边的奴才都驯服不了，以后如何当着王府的主人？前世我尽心尽力为了他人，却落得个死无全尸。今世我要为自己而活，就从掌控这王府开始。什么人敢私自锁我的嫁妆？大小姐，说是您的嫁妆可不对吧？这些全都是二小姐的，您的可都在沈府呢。春枝，以后不要再唤我大小姐，要称呼我为世子夫人。世子夫人，世子怎么没同你一起回来呀？
今晚可是你们的洞房花烛夜呢，世子不会嫌弃你。你敢打我？跪下！这季初河虽生得柔弱，手段倒是辣得很，颇有几分王妃当年的风貌。大小姐，不，世子夫人，春芝她知错了，求您饶了她这一回吧。孙嬷嬷是觉得我不该处罚春芝，还是觉得我没有资格处罚？老奴不敢。我是二小姐的人，就算二小姐嫁去了神府，我也是二小姐的人，你凭什么惩罚我？季清源已嫁进神府，日后她是沈夫人，我是世子妃，在我身边当差，给我认清谁才是主子。孙嬷嬷，这些箱子的钥匙在你手里吧。这是二小姐的嫁妆，你想干什么？孙嬷嬷，把箱子打开，按清单清点一遍。不可能，这是夫人指明留给二小姐的，你休想碰！这是继府为嫁入王府的女儿准备的嫁妆，谁嫁入王府，这嫁妆便是谁的。世子夫人，要是真如您所言，那真是不巧。要是在二小姐那儿，不在老奴身上，您要是想要，不如自己去找二小姐讨要。既然不在你身上，那也不必麻烦了。青罗，叫人来将这些箱子的锁全给我砸了。是。不，这是二小姐的，谁敢动？把这个刁奴给我拉开！放开我！季初寒，你这个强盗，你不得好死！世子夫人，这些嫁妆是继府的财产，你这么做就不怕娘家人责罚吗？别说嫁妆我不用同娘家人商量，就是明天把你卖了，也是我一个人说了算。春芝、孙嬷嬷，目中无主，都去院子里跪着，跪到我满意为止。滚！奴婢以后一定忠心不二服侍世子夫人。都起来吧，只要你们尽心办事，我不会亏待你们。王妃，您昨晚没瞧见，这位世子夫人可真是个狠角色。哦，她昨晚都做了些什么？世子夫人连扇了大丫鬟几个巴掌，和那孙嬷嬷一起在院子里跪了整整一夜。就只是惩罚了2个下人？不仅如此，夫人直接让人把那几口嫁妆箱子的锁全砸了。今天一早，把那些金银财宝全都送入了王府的库房。我原瞧着她娴静温雅，还怕她是个只会哭的软柿子，没想到动起手来如此狠辣，好得很。启禀王妃，世子夫人来向您请安了。儿媳拜见母妃，给母妃请安。免礼，怎得起这么早？儿媳找下人问了母妃的习惯，想着早些过来伺候母妃梳洗。你的孝心我知道了，以后你只来问安便好，不必这般操劳。儿媳遵命。世子呢？大婚刚过，怎么不来见我？回王妃，世子昨夜歇在墨园，并未与夫人同行。大婚之夜也没有回房？世子昨夜未曾回房，今日一早，儿媳也未见到世子的身影。胡闹！这个混账！唉，母妃实话告诉你，世子这样，都是被一只狐狸精迷了心窍。前世季清源嫁来王府，一辈子都没能斗过那狐狸精，反落得个人嫌狗厌的下场。徐嫣儿，你挡了我的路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原来如此，那母妃可否告知儿媳，世子究竟心悦何人？你问这个做什么？儿媳好将他纳为妾室，叫世子能有心爱之人相伴，
也能解了世子与母妃的隔阂，平息这场干戈。好一个纳为妾室，只要正妻当权，妾不过是正妻的玩物。这季初和当真是颇为自信。我儿迷恋之人是他奶奶徐太妃的远房侄女，叫徐嫣儿，祖上8代赤贫，跟着徐太妃来到淮阳。此女日夜黏着我儿，就差把贪权图式刻在脸上，想当我王府的世子妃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就因此女，我与世子争执已久。徐太妃，她就是徐嫣儿最大的靠山，我倒要看看这太妃能不能保得住你。母妃息怒，此事儿媳有办法解决，定不叫你与世子母子离心，全凭儿媳去办。一会儿，母妃便同你前往长宁宫，去见一见这太妃娘娘。世子，嫣儿这一生注定与你有缘无分了，明日就去削发为尼，青灯古佛，了此残生。嫣儿莫哭，我的心里只有你一个，今生今世，我只爱你一人。此情天地可见，日月可表。可是，你已经娶妻了，王妃是不可能容下我。男人果然最吃这一套，娇柔造作，真是愚蠢至极。什么削发为尼，不许你再胡说！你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休了那个季初和。你说要休了谁？嫣儿拜见王妃。还有世子的新婚夫人。嫣儿见过世子夫人。嫣儿，不用给他行礼，他算什么东西？放肆！我让他起来了吗？都是嫣儿的错，求王妃责罚嫣儿，千万不要怪罪世子。如果不是他，我的嫣儿怎会受这种奇耻大辱？我一定要让他滚出王府。王府出钱出粮养着你，你非但不感恩戴德，还在这里魅惑世子让他休妻。我看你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真以为世子对你鬼迷心窍了，我就动不了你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母妃，是我要休妻，嫣儿从来没有这么说，是我非她不娶。我知道你不喜欢嫣儿，不就是因为她出身低微吗？可是她在我的眼里是这个世界上最好最纯洁的女子，不像有的人明明嫁错了人，还死皮赖脸的留下来，不就是贪恋王府的荣华富贵和世子夫人的身份吗？季初和，你真让人恶心！世子当着他的面说只爱我一个人，看他还有什么脸面待下去。母妃息怒，世子言之有理，我确实是阴差阳错才成了世子夫人。今日见到徐小姐，亲眼见识了世子与徐小姐之间的感情，真是感天动地，令人动容。他这是什么意思？莫非是怕了我不成？只是我有一个问题想问问徐小姐，你爱的是世子这个人，还是世子夫人这个身份？这嫣儿当然是愿意和世子相爱相守，别无所求。母妃，徐小姐与世子情比金痕，求您成全他们吧。太好了，他终于肯滚出王府了。请母妃同意儿媳为世子纳徐小姐为妾，让他们长相厮守。季初和，你竟敢让嫣儿为妾！徐小姐已经得到世子的人和心，难道还在乎一个虚名？除非她想要的不是世子，而是王府的荣华和世子夫人的位置。和儿识大体，纳妾之事由你安排。母妃，嫣儿怎么能做妾？世子将来要继承王位，娶妻不论门第，是想让王府成为天下人的笑柄吗？我不会插足你们的感情，你既能与心爱之人相守，又不必背上辱没祖宗的骂名，还有什么不满？若我纳嫣儿为妾，只独宠她一人，母妃也不阻拦。可以，但你不得在外作践王府正妻。多谢母妃。恭喜徐小姐，终于能与世子长相厮守了。季初和，你竟敢把我踩成妾，你给我等着！
看来这徐太妃不好对付啊，人还未至，竟无一人敢造次。太妃娘娘驾到！拜见太妃娘娘。平身。谢太妃娘娘。王妃，王府娶错新娘这么大的丑事，你竟敢瞒着本宫！母妃年纪大了，还是少操劳，好好颐养天年吧。这婆媳两人连一句客套都没有，一上来就拔刀互呛。放肆！安儿的婚事，本宫还做不了主了。他俩已经拜堂，季初和就是世子正妻。一个被塞错花轿的冒牌货，也配进王府族谱？一个宫女出身的太妃，如今到底真正的皇家贵妇更讲究身份。你强行逼迫安儿娶一个他不爱的女人，可是会彻底寒了安儿的心。今日本宫便替王府做主，休了这个女人。你只是徐嫣儿勾引世子，一点女子的礼义廉耻都不顾，无非是想控制世子，夺取王府的管家大权罢了。说的这么正大光明，虚伪。她是淮阳郡守嫡长女，更与世子完成大礼。母妃想休她，先问问王爷和朝廷礼法答不答应。和儿，给太妃娘娘敬茶。孙媳季初和，给太妃娘娘敬茶，愿娘娘福寿安康。你也配叫本宫一声娘娘，自称为本宫孙媳？母妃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当众欺辱心腹，成何体统？哼，一个冒牌货，本宫就是渴死也不喝他的茶。既然太妃连装都不装了，那就别怪我要换这王府的天。母妃还不知道吧？和儿，她一听到世子与徐嫣儿私下定情，不但没闹，还主动提出纳徐嫣儿为妾。你们竟敢如此作践嫣儿！祖母，我会独宠嫣儿，还会用全部积蓄给她一场盛大婚礼。妻是主，妾是奴，你想让嫣儿一辈子向季初和低头吗？太妃娘娘，世子愿为徐小姐倾尽所有，难道这份痴情还比不上区区正妻身份？你当妾至少能留在王府，我只要牢牢抓住世子的心，一样能架空这季初和。嫣儿是本宫养大的，本宫绝不允许她沦为妾室。祖母，您不能这样，这是我唯一的愿望。安儿，不是祖母不成全你们，你母妃说的是，嫣儿的出身的确低贱，配不上世子夫人的高贵身份，那就让她嫁个门当户对的，去给人家当正妻。唉，太妃娘娘如此安排，那真是可惜了有情人的一番佳话了。季初和，你闭嘴！嫣儿，你是怎么想的？你说话呀！嫣儿由太妃娘娘养大，婚事全凭太妃娘娘做主。你宁愿嫁给别人，也不愿给我做妾。好，好得很。和儿，给太妃娘娘再敬一杯茶吧。请太妃娘娘用茶。谢太妃娘娘，请母妃用茶。好孩子，快起来吧。天哪，5000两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5000两，发了！我的好婆婆可真是太敞亮了。谢母妃重赏，以后你就是这王府的女主人。母妃年纪大了，你也要学着长家，替母妃分忧。儿媳一定不负母妃信任。本宫不许你给世子做妾，你心里可觉得委屈？娘娘一心替嫣儿谋划，嫣儿只有感激。只要安儿的心还在你身上，季初和这个世子夫人便做不长久。没错，只要有太妃撑腰，这王府世子夫人的位置，最终只能是我的。世子去了哪里？回王妃，世子去了酒楼，估计是借酒消愁去了。
我怎么就生出了这么个没出息的东西？母妃息怒，儿媳倒觉得世子生性纯善，也重情重义，并非无药可救。到底是我亲生的儿子，这丫头倒是贴心，处处护着燕安的面子。都是徐嫣儿迷惑了他。母妃，这不见得是坏事。世子见识太少，才会把一时迷恋当作一生真情。不如趁此机会，让他出去历练历练。哦，送他去哪里？军中。父王封地的7个郡城正在扩招新军，可让世子负责招兵，既能游历各郡，也能磨练心性，树立威信。你一个深闺女子，竟比那些幕僚看得还远。母妃只管将差事准备好，世子那边由儿媳来劝。若你真能让他领下差事，母妃还要重重的赏你。明日起，你便来我宫中，正式学习王府各项术务。多谢母妃信任。王妃夫人，不好了！世子喝得烂醉，把酒楼都砸了。损坏的东西，王府照价赔偿。刚到手的银子，就要替这个废物填窟窿。把世子抬走。燕儿，不要离开我，不能没有你。没出息的恋爱脑，去你的！我的衣服！快，立刻回府！小姐打听到了，季楚河没有离开墨园，他与世子一同歇下了。他难道想趁着世子醉得不省人事，强行同房吗？我真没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！水，给我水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把世子从酒楼抬回来，又守了你一夜。谁让你守的？难道你昨天晚上都对我做了什么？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世子，你多虑了，我什么也没干，连你的衣服都没换过。况且世子叫了一整夜的嫣儿，我怎敢有非分之想？我叫了他一整夜。你哭着求她别嫁给别人，还抱着我的腿不肯松手。你听错了，滚出去！以后不许你再踏入墨园半步。世子，你这样闹下去，徐小姐还真以为你没了她活不了呢。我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徐小姐紧张世子，世子要不要听一听？什么办法？要是你说的有道理，我会给你好处；如果你说的没用，我一定不放过你。女子最无法拒绝的是有本事有威望的男人。7郡正在招募新军，世子若领下差事，归来时身披铠甲，威风凛凛，徐小姐还能不心动？她很有可能不顾一切扑进你的怀抱。戎装披身，英明神武。季书和，你真是个天才！儿媳拜见母妃，快快免礼。和儿，过来坐吧。世子今日主动领下招兵差事，已经赶去淮阳府了。和儿，这个犟种，你是怎么让他答应的？儿媳只说男儿应该志存高远，世子便答应了。不错不错，和儿，明日是你的回门宴，母妃本想让世子陪你回去，但他那脾气应该不会答应。母妃不必担忧，不过几句闲言碎语，无关痛痒。你如此聪慧稳重，安儿能娶到你，是他的福气。和儿，你在季府可学过库房看账？母亲只教过一些普通术务，还未曾真正接触账本和库房。无妨，母妃慢慢教你。和儿，你带着青罗去库房，把这本账上的宝物全部取出来，就当你的回门礼。谢母妃。那是王府总账和库房钥匙。啊，
王妃真要让她涨价？闭嘴！王爷王妃已经认了她，她就是世子夫人。当家第一步，算账管钱。夫人，今日回门，您穿哪一件？红色，喜庆，也醒目。夫人，回门礼已经全部装车。耿氏、季清源，前世你们处处刁难，今日便是清算的开始。这么多马车，不愧是王府，回门礼准备的这么丰盛。谁还敢说季家大小姐会被赶出王府？这分明是极得王妃看重。季清源，你以为重生就能偷走我的人生？接下来好好享受你们那鸡飞狗跳的寒门贵子梦。哎呦，王府的马车，贵客临门，贵客临门啊！世子夫人，当心脚下。大小姐，去通报一声吧。是，小的这就去。他是季初河，他怎么会变得如此明艳高贵？前世我心疼他的贫寒，为他谋划一切，连他身上这套破衣服，我都要怜惜他过得清苦，当真是眼瞎。真是疯了！你知不知道自己放弃了什么？沈郎日后一定会权倾天下，我的选择绝不会错。母亲，今日是我回门的日子，我来看望你了。这是季初河，我的亲生女儿成了野鸡，她倒成了凤凰。云儿，你受苦了。姐姐独自回门，世子连露面都不肯，看来王府的日子也没那么好过。世子领了7郡征兵的公务，今日正在与父亲商议军务。妹妹若觉得男人日日守在后宅才算受宠，沈公子确实很合适。你少装腔作势，这种弥天大谎你也编得出来？谁不知道萧叶安是个不学无术的纨绔？夫人，大小姐带回来的回门礼放在哪里？还能放哪里？我堂堂郡守府，还放不下他那几样破礼品吗？不是啊，夫人，大小姐带回来的回门礼实在是太多了，库房根本塞不下呀。这不可能，王妃怎么可能给你准备这么多东西？世子公务繁忙，母妃说让我独自回门，委屈我了，便多备了一些。打开，让母亲过过目。王府疯了吗？这些本该是我的，都是我的。季初河，你不要得意，这些东西本该是属于我的。沈夫人慎言，大婚当晚，从沈府那边传来你和沈公子已经洞房的消息时，王府的一切就与你再无半点干系。好，我不与你们争论这些。季初河，你把我的嫁妆还给我。你的嫁妆我动都没动，你随时可以拉回去。抬进王府的嫁妆，不就是给嫁进王府的女儿的吗？季初河，你要不要脸？那是母亲给我准备的。好啊，既然妹妹非要，母亲，那您可要随我一同去一趟王府，当面和王妃把这件事说清楚。还嫁一事，王府不追究，已经是烧了高香了，还敢去要嫁妆？初河说的没错，抬进王府的嫁妆就是给嫁进王府的女儿的。你给我闭嘴！妹妹也别太难过，你虽然嫁去了既落魄又穷酸的沈府，但好歹还有那60台我的嫁妆，拿去接济沈府，想必日子也不会过得太差的。母亲，
我还有一事想和你商议。什么事？母亲，府里的人我不要，我只要季嬷嬷和绵竹，他们伺候我多年，我用得顺手。他们不是随清源去了神府吗？季初和当时带走的人里有季嬷嬷和绵竹，那是他的心腹。如果我把他们捏在手里，就有了拿捏季初和的筹码。刚才你还说神府的嫁妆是我的，季嬷嬷和绵竹自然也是我的人，你还想要我的人不成？所以我不白要，我拿10几个陪嫁下人换他们2个，10几个人换2个，怎么算妹妹都不吃亏。难道妹妹不想把人要回去吗？二小姐，老奴伺候您多年，求您收下老奴吧。二小姐，春枝的心里也只有二小姐一个主子，求二小姐留下春枝。季初和，我不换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旧主不要，新主也不留，等回王府后全部发卖。初和，你才嫁入高门，便回娘家发卖下人，他们也伺候过你父母，何错之有？此事清源做不了主，我也做不了主，你更做不了主。我马上让人请老爷回来，让他来定夺。既然母亲非要把父亲请回来，那今时和往日的旧账便一起算清楚。不让老爷回来，谁知道你要仗着世子夫人的身份，如何欺辱我和清源？耿氏，你平日里装模作样也就罢了，如今还要演给谁看？初和，你说话要讲良心啊！我入府的时候你才8个多月，是我把你一手养大，瞧瞧，这就是白眼狼，养不熟的白眼狼。这道伤疤一直蔓延到我的肩膀和后背。耿氏，你不记得那盆滚烫的热水是怎么泼到我身上的了吗？那只是个意外，已经记恨这么多年，辛辛苦苦没人记得，一点点小小的不周到，能被人拿来说一辈子。就是，季初和，你太过分了！我母亲供你吃穿，你早就该感恩戴德，赶紧跪下给我母亲道歉！你要干什么？你别过来！换亲一事是你们故意的吧？如果上手段的话，你猜孙嬷嬷能坚持几天？欺瞒王府，你该当何罪？你不同意换人的话，那我就把人带回王府了。换！母亲，不能换！凭什么向他低头？你给我闭嘴！来人，赶紧去柴房把人给我带过来！小姐，他们竟然敢对你们动手！没事的，小姐，就是洗了一些衣服，不碍事。如果没有季嬷嬷和绵竹护我，我早就死在季府了。如今我绝不让任何人再动你们一根头发。是谁打的？沈家人让我们挑粪洗全家的衣服，嬷嬷去理论，还被沈老夫人打了。我来接你们去王府，从今以后，没人再能欺负你们。别说去王府，就是去阴曹地府，老奴也誓死追随小姐。老爷回来了。初和，今日虽有些误会，但母亲始终盼着你好。别碰我，恶心！你敢推我母亲！小姐，小心！萧延安，他不是极其厌恶季初和吗？为什么会来救他？你有没有受伤？世子怎么来了？本世子正在和季郡守商议征兵，忽闻季府下人急报，说府内有要事，需他亲自回府处理。我想着今日是你回门之日，便顺道过来瞧瞧。征兵？季初和说的是真的？萧延安真的拿下了征兵的差事？无知蠢妇！我早上千叮咛万嘱咐，女儿回门，你要好生操办回门宴。你竟敢为了这点破事儿扰我公务！老爷息怒，只是一点误会，已经处理好了。你做主母这么多年，还分不清轻重缓急吗？若耽误世子的征兵大事，你有几个脑袋够赔？
既然你们的私事已经解决，我们还是早些回去商议正事。是，世子心怀天下，下官这就随世子去。季书和，本世子穿上这身金甲，好看吗？好看，英武非凡，怕是能把徐嫣儿的眼都迷花了。好，本世子去也！哈哈哈哈！不可能，秦氏他连多看我一眼都嫌恶心，凭什么对季初和如此亲昵？凭什么？你瞧见没？世子爷那一身金甲，简直像天神下凡。咱们大小姐真是好福气。再看看二小姐选的这位沈姑爷，那一身衣裳洗得发白，穷酸味隔着10步都能闻到。放着世子不嫁，偏要嫁个穷书生，二小姐怕不是失心疯了？上一世，他明明独宠徐嫣儿，让我受尽冷落屈辱，凭什么换成季初和，一切就变了？我究竟差在哪儿了？沈郎，你看着我，你日后必定会位极人臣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一定会风光无限。只要按我说的做。小姐，奴婢终于能回到你身边了。从今天起，在王府不必再受任何人的气。小姐，那世子爷对你好吗？奴婢瞧见那沈承景对二小姐跟眼珠子似的宝贝，世子爷一定也很疼您吧？你们记住了，王府的水比季府深100倍，在这里更要谨言慎行，步步为营。老奴明白，情爱只是束缚人的枷锁，世子爱谁宠谁与我毫无干系。我要的是王府的富贵、权力，以及再也无人能践踏我们的底气，明白了吗？儿媳参见母妃。奴婢参见王妃娘娘。和儿这么快就回来了，快免礼，过来母妃身边坐。母妃，儿媳今日回门，与母亲和妹妹商议了一番，将身边伺候的下人换了回来。这2位是我从小用惯的嬷嬷和丫鬟。这丫头果断利落，如此手段正合我意。既是你的人，换回来便是。你这事儿办得妥帖。母妃，儿媳有一事相求，我想让季嬷嬷做刘华宫的掌事嬷嬷，绵竹做1等丫鬟。她们虽粗笨些，但都识字，也能处理些琐事。以后刘华宫的事由你做主，不必再向我询问。自己做主，王妃竟然给小姐这么大的体面。儿媳多谢母妃恩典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今日和儿留在我这儿，陪母妃一同用膳。王妃不但给世子夫人准备了数10箱回门礼，还将季嬷嬷和绵竹留在了王府。荣氏真是铁了心要扶那个女人与本宫作对。季初和才进门几日，就把王妃哄得如此信任，再放任下去，王府哪里还有我们的位置？现在还不是硬碰硬的时候，她刚立了威，荣氏正护着她，你先忍下这口气，继续在安儿面前示弱。男人最受不了女人受委屈，难道真让她涨价？管得越多，错的越多。王府这么多人，总能抓到她的把柄。从今日起，季嬷嬷负责刘华宫内务，绵竹升为1等丫鬟，忠心办事者有赏，偷奸耍滑者受罚。过去的账我可以不追究，今后谁敢背主，直接发卖。这是夫人给大家的赏赐，大家要切记一句话：夫人最是公正，赏罚分明。夫人，您这边也步入正轨了，青罗就自请告退了。青罗姑姑，这几天有劳你了。夫人，这可使不得，这不是赏赐，是谢礼。姑姑若是不收，我这心里才过意不去呢。那奴婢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夫人，王妃给您的那几本账册，您可要好好瞧瞧，尤其是徐太妃那长宁宫的账目。多谢姑姑提醒，我看的时候一定仔细着点儿。小姐，您已经看了2个时辰，先休息一会儿吧。不碍事。
小姐，我刚查了流华宫的下人，的确有几个人形迹可疑。那就是太妃的人，暗中盯着即可，不用打草惊蛇。是。季嬷嬷，你看，长宁宫每月领取的炭火、布匹和药材是其他院子的3倍，大量珍宝入库后也没有任何去向记录。小姐，这太妃的糊涂账有大问题，想要重宝私囊简直轻而易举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王妃掌管王府内务，别处的账目事事清晰明了，唯独长宁宫是一团迷雾。王妃特意把这账本给了你？没错，王妃对长宁宫早就不满了，她需要有人去砍掉这些不守规矩的毒瘤。跳湖了！有人跳湖了！快救人！快救人！是你？舍不得王府的荣华富贵是吗？好，本世子就在你的大婚上和女奴同房，过来！世子爷，不要不要！你叫东林是吗？为什么非要寻死？世子夫人，奴婢没有勾搭世子，奴婢真的没有。想来大婚那日，东林被世子看中，若是当众失身，成为妾室几乎是板上钉钉，所以招来了众多的嫉妒。想来他这些日子确实是不好过啊。见过夫人。司嬷嬷免礼。这个不省心的丫头，已经寻死几次了，绑起来送去庄子上。司嬷嬷，这个东林以前是流华宫的丫鬟，我想她若不是走投无路，也不会多次寻死，便让她随我回去吧。夫人，若她再死在流华宫，老奴没法交代。奴婢多谢夫人收留，奴婢发誓再也不寻死了，奴婢一定做牛做马报答夫人。她日后若再出事，责任由我承担。既然夫人都这么说了，那就让她去流华宫吧。多谢嬷嬷，我刚好要去拜见王妃，一起走吧。好，夫人请。母妃，这些账本儿媳已经全部看完了。这么快？儿媳见别处的账目都清晰明了，为何独独长宁宫是一笔糊涂账？依你看，该怎么办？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若不按规矩办事，必将埋下祸端。和儿，你说的很好。母妃近日为了世子的婚事劳心伤神，总觉得精力不济。和儿，你有没有信心接下母妃手中的事务？儿媳有心替母妃分忧，但毕竟初来乍到，没有信心完全接手，还请母妃继续坐镇。但这长宁宫一事，可交给儿媳试试。若是干得漂亮，母妃再放手交与儿媳，如何？好，真是个懂进退、知分寸的好孩子。只要有母妃在背后给你撑腰，你就把信心提起来。母妃相信你一定能管好这个家，母妃也该好好享清福了。谢母妃信任，儿媳定不负所托。王妃有令，自今日起，世子夫人协理王府一切庶务。世子夫人真的掌权了。尊媳妇给太妃娘娘请安。这么年轻，管得了王府的事吗？王爷府中还有那么多侧妃妾室，哪里轮得到你一个心腹管理庶务？和儿就知道太妃娘娘人美心善，这就心疼起孙媳妇了。这死丫头脸皮怎么这么厚？太妃娘娘心疼孙媳妇小小年纪要操劳家事，孙媳心里暖得很。孙媳妇也一定会念着太妃娘娘的关爱，好好的孝敬太妃娘娘。拍马屁也没用，这偌大的王府，你若是管好了还好说，若是管不好，别说是你，就连王妃，本宫也是要一并罚的。太妃娘娘放心，孙媳妇一定管得好。若是管得好，孙媳妇还要来向太妃娘娘讨赏呢。夫人简直像个悍匪，兵不血刃就让太妃吃了哑巴亏。本宫罚了，退下吧。孙媳妇告退，太妃娘娘好好休息。这容氏当真大胆，区区一个心腹都能管到本宫头上了。季初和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威风几日。长宁宫一向这样报账，东西已经买回来了，你凭什么不支银子？账目没有明细，也没有票据，这根本不符合规矩。今日世子夫人的话你没听吗？一切按规矩办事。规矩？他定的规矩？
王妃之前都没有说什么，她一个新来的算老几，敢抢我们长宁宫的钱？那你随我去见世子夫人，有本事你和夫人说去。见就见，我还怕她不成？莽夫，真是个不知死活的莽夫啊！报账，支银子！我今天去帮太妃娘娘买了些东西，这是数目，让账房立刻给我支银子。报不了。为什么报不了？无明细，无票据，自然不能批。太妃娘娘买东西，难道还要一笔笔向你解释？不过是个换错花轿的心腹，还真把自己当王府主人了。放肆！谁准你这样和夫人说话？擅闯主院，辱骂世子夫人，按王府家规，该如何处置？杖责20。来人，把马管事拉下去，杖责20。我是太妃娘娘亲自提拔的管事，你们敢动我一下试试？目中无主，罪加一等，杖责40，拉出去。夫人饶命，奴才知道错了。今日我要让所有人都看清楚，王府的规矩到底是什么。王府不论是谁的人，只要坏了规矩，便要受罚。早上还觉得世子夫人和善，这转眼就动起大刑了。他连太妃的人都敢打，以后谁还敢违抗他？太妃娘娘，救命啊！他打的哪儿是奴才啊？他分明是打的您的脸啊！季初和，本宫与你势不两立。他敢这样嚣张，背后一定有王妃撑腰。这还用你说？若你争气些，有季初和那个冒牌货什么事？嫣儿想说的是，这一次的事是王妃授意的，要不然季初和怎么敢在太妃娘娘头上动土？对，这肯定是荣氏那个贱人借刀杀人。王嬷嬷，你去一趟和鸾宫找王妃去报这笔账，本宫倒要看看她是什么意思。这不是王嬷嬷吗？我来拜见王妃。真是不巧了，王妃今日一早便去梵音寺还愿去了，说是还要在寺里住上几日，好好享受一下佛门清净。那你可知王妃何时归来？这个还不知道，王妃要回来的时候，自然就回来了。王爷世子都不在，王妃又去避风头了，这是瞧准了机会要收拾太妃娘娘呢。燕窝2两写成8两，100年人参写成1000年雪参。快些！以前本宫说身体不适，王妃哪次敢扣银子？这些票据错漏太多，世子夫人若仔细查，怕是瞒不过去。她敢查本宫，拿去让她签字。夫人，这是长宁宫补齐的票据，请您过目签字。1000年雪参8两，一共花费40两。是太妃娘娘补身体用的。雪参产于北境，8两至少值200两。你这40两买来的，究竟是雪参还是萝卜？同一家药店，昨日还叫永安堂，今日变成了永康堂。王某某伪造票据时，连名字都不核对吗？奴婢年纪大，一时写错了。过去半年的账目重新核算，无法说明去向的银子由长宁宫补回王府库房。夫人，那可不是一笔小数目。3日之内补齐，否则我便将账本送到父王面前，请王爷亲自查。本宫拿私房银子填王府的账，他这是在抢本宫的钱。夫人说3日不补，便将账本交给王爷。太妃娘娘，王爷若查下去，过去那些事情恐怕都会被翻出来。先忍过这一回，以后再连本带利讨回来。送去，告诉季初和，这笔账本宫记下了。小姐，长宁宫真的把亏空补回了。太妃真正心疼的不是马万，是银子，让他破财，比与他争吵更有用。东林这几日如何？按小姐吩咐，她一直在房中休养。东宁原是世子身边的1等丫鬟，本来要被收作通房，世子为了徐小姐，把她赶出了墨园。萧燕安对徐嫣儿痴情，对其他女人倒是绝情。府里都说东宁故意勾引世子，她才一次次寻死。若东林死在流华宫，旁人只会说我嫉妒他，逼死世子身边的旧人。继续盯着东林，尤其是夜里，我要知道究竟是谁一次次逼他去死。是。东林姐姐，
你怎么还活着？世子夫人收留你，不是心善，是怕你死了坏她的名声。等风声过去，她照样会把你赶出去。夫人答应让我留下，你大婚夜差点成了世子的女人，她怎么可能容得下你？与其等着被折磨，不如死得干净。死了，便不用再受人羞辱。东陵，从今日起恢复你一等丫鬟的身份，留在我身边伺候。夫人不嫌弃奴婢，大婚夜的事错不在你，你不必用别人的过错惩罚自己。奴婢一定忠心侍奉夫人。环儿，你昨夜去看望东陵，也算有心，以后继续与他作伴。奴婢遵命。留着他，才能找到真正的幕后之人。淮阳王府世子夫人到。小姐，您为何让人一路大张旗鼓？自然是让该知道的人知道。你来做什么？看看世子的征兵差事办得如何，也看看那只金孔雀有没有认真做事。谁是孔雀？百兽图记载，只有雄孔雀才靠华丽羽毛吸引雌性。世子那日身披金甲，不正是在开屏？强词夺理。我今日出府时故意让人宣扬，徐小姐若知道我独自来见世子，一定会赶来。燕儿真的会来？一定。天喜，拿铠甲来。百兽图承不起我，雄性一开屏，确实挺能唬人。滚出去！以后别再出现在我面前。世子换好铠甲，是准备立刻冲出去迎接徐小姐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徐小姐之前不肯做妾，是因为她认定你永远不会离开她，无论她如何选择，你都会在原地等她。我对燕儿情深意重，有什么错？太容易得到的东西，谁会珍惜？你现在冲出去抱着她哭，只会让她更有底气逼你休妻。想让她主动接受妾室身份，就要让她知道你并非永远属于她。你要我故意冷落燕儿？不是冷落，是让她尝到失去你的滋味。若她伤心怎么办？舍不得她伤心，那便继续等她嫁给别人。要怎么做？一会儿徐小姐进来，你不能主动迎她，也不能解释，无论她说什么，都先留在我身边。她若误会我们怎么办？要的就是误会。只要能让燕儿回心转意，本世子配合你一次。世子，徐小姐求见。世子，才答应我的事儿，这么快便忘了？燕儿就在外面，你让我装作没看见她。徐小姐若知道你永远等着她，又何必委屈自己做妾？世子，燕儿听说您与世子夫人在府衙独处，担心的一夜未眠。徐小姐来得正好，世子忙了一上午，还没来得及用点心，想不想让她回心转意？世子不是最讨厌别人碰您的吃食吗？夫妻之间偶尔亲近些也很正常。世子，燕儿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？太妃娘娘将燕儿养大，燕儿听她的话又有什么错？王妃也将世子养大，世子为了徐小姐，不也多次忤逆母妃吗？世子，您说话呀！我明白了，世子已经变心，不再喜欢燕儿了。燕儿，你疯了吗？燕儿一定误会了。你现在追出去，之前做的一切便全废了。你是不是故意挑拨我们，好坐稳世子夫人的位置？刚才的一切
就是要让徐小姐产生危机。她若真的爱你，看见你要被别人抢走，自然会想尽办法挽回。小姐，世子没有追出来。他只能是我的，谁也抢不走。放下，这些都是我的嫁妆，谁允许你们乱动？你嫁进沈家，东西自然都是沈家的，我这个婆母还动不得了？把我的首饰还回来！没规矩的东西，刚进门便要骑到婆母头上。都住手！沈郎，他们抢我的嫁妆，你替我做主。程景，他连婆母都敢打，这种媳妇儿不能留。这些嫁妆既然进了沈家，便该拿出来维持家用。原来你也打我嫁妆的主意。我还要读书赶考，难道让全家陪你守着金银饿死？这个破地方，我一天也待不下去了。母亲，沈家人都是疯子，他们抢我的嫁妆，还联手打我。当初是你哭着闹着非沈承征不嫁，母亲给我一些银子，再派几个下人跟我回去，我一定能压住他们。继父给你的嫁妆已经足够丰厚，你还想把整个继府搬去沈家吗？母亲，我错了，您再帮我一次。回去吧，去当你的沈夫人。前面是谁家的马车？好像是二小姐。看够了没有？妹妹怎么哭成这样？是不是在婆家受了天大的委屈？你别怕，有什么委屈告诉姐姐，姐姐替你做主。快走，还停着干什么？小姐，她肯定和沈家人打起来了。她自己选的路，自然要自己走完。小姐，这么冷的天，一桶冰水浇下去会没命的。浇。小姐，您不能为了世子这样作践身体。废话真多。只有我病死，他才会心疼。世子爷，小姐昨夜突发高热，已经烧得神志不清了。婴儿病了，世子，王爷还在城外等您检阅新兵。备马！世子，言儿好怕失去你。是我混账，我不该让你伤心。世子是不是喜欢上季初河了？不，我的心里只有你。世子，真的该启程了。不要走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哪怕做妾，我也愿意。燕儿，你刚才说什么？言儿想明白了，名分不重要，只要世子心里有嫣儿，即便为妾，嫣儿也甘愿。我绝不会让你受委屈，即便你是妾，在我心里也是唯一的妻。世子爷，王爷已经派人催了3次，让父皇先等着。嫣儿病成这样，我哪里也不去。今日要检阅7郡新兵，数千人都在等您。世子还是去吧，嫣儿一个人也能撑住。你都这样了，还
还让我走。今日我就在这里陪你。王爷，世子还未来。为了一个女人，竟敢让全军等他！小姐，世子为了照顾徐嫣儿，连教场检日都没去，王爷气得当众摔了军报。烂泥扶不上墙，小姐帮他挣来的差事全被徐嫣儿毁了。我原以为他尚有几分可用，现在看来不能把希望放在他身上。东陵，你可愿做世子的妾室？夫人明鉴，奴婢从未觊觎世子。大婚夜的事，奴婢真的没有办法。那夜错不在你，你多次寻死，是因为外面的流言让你无地自容。你若一直为奴，那份屈辱会跟你一辈子。只有抬你为妾，才能保住颜面，堵住悠悠众口。夫人为什么要帮奴婢？因为我也需要你帮我。萧燕安一心爱着徐嫣儿，即便你成为妾室，也得不到她的宠爱，只能得到一个身份。奴婢愿意。姐姐如今要做姨娘，总算苦尽甘来了。不过是夫人抬举。世子真正喜欢的是徐小姐，姐姐若想以后得宠，应该早些向徐小姐表明忠心。徐小姐愿意接纳我，徐小姐心善，只要姐姐愿意替她办事，将来绝不会亏待你。那便请你替我引荐。小姐，皇儿果然在拉拢东林，东林还答应要去见徐嫣儿。是我让他答应的。徐嫣儿既然想往我身边安插眼线，我便送她一个。夫人放心，徐嫣儿让我做什么，奴婢都会先来禀报。从今以后，你在人前不必再处处护着我，必要时可以与我争执，也可以替徐嫣儿说话。只有她相信奴婢背叛了夫人，才会把真正的计划告诉奴婢。这场戏演好了，你才能真正改变命运。本宫费尽心思替你争正妻之位，你倒好，自己答应做妾。若嫣儿再不低头，世子的心就要被季楚河抢走了。哼，一个妾室身份算不得什么，重要的是安儿心里有你。季楚河留不得，他掌权越久，我们越难翻身。太妃娘娘准备如何对付他？女子最重要的就是名节，只要她与外男有染，王府再看重她，也只能将她赶出去。娘娘是要嫣儿出手？怎么，自己的幸福都不愿争？嫣儿明白了。季楚河，既然你挡了我的路，就别怪我心狠手辣。过去是嫣儿不懂事，屡次冒犯夫人，如今嫣儿愿意做妾，只求夫人容我留在世子身边。徐小姐能想明白，自然是好事。夫人觉得这茶如何？茶香浓郁，回味微苦。绵竹姐姐，季嬷嬷在库房扭伤了脚，请您快去看看。你去吧，有东陵陪我便好。天色不早，嫣儿便不打扰夫人休息。东西，我有些头晕。夫人，奴婢扶您出去透透气。小姐，药已经起效了。把准备好的男人送进去。今晚我要让整个王府亲眼看看季楚河究竟是个什么样的荡妇。季楚河，你以为长了几日家便能与我争？今夜之后，你只会成为王府最肮脏的笑话。立刻去通知世子和太妃，就说内院出现了可疑贼人。是。我的头怎么
这么远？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奴婢看见一个男人鬼鬼祟祟进入内院，似乎往这片客房来了。王府内宅竟混入外男，必须立刻搜查。等季初和与野男人被拖出来，本宫要亲眼看着他身败名裂。世子，府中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会是你？有人声称内院混进了贼人。华叔，带人仔细搜查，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老奴遵命。是。他明明喝了药，怎么可能好端端的站在这里？太妃娘娘脸色不好，可是身体不适。本宫只是担心王府安危。有男人，房里有男人！燕儿，怎么会是燕儿啊？啊！你是谁？放开！看来今夜真正需要捉的不是贼人。世子，燕儿什么都不知道，燕儿一定是被人陷害的。把这个贼人拖出去，乱棍打死！太妃娘娘饶命，小人是受人邀请才来的。康儿，你认识他？他是奴婢的儿子赵康，在城中杂货铺送货。你的儿子为何会出现在王府内宅？奴婢不知道，康儿绝不会擅闯王府，一定有人害他。此事关系徐小姐清白，也关系王府声誉，不能在这里草率处置。将赵康押往长宁宫政变，所有知情人一同过去，当众审问。是。带走。燕儿饮过茶后便失去了意识，醒来时已经在那间客房，一定有人故意毁我清白。你为何会出现在后花园？燕儿听说内院出现贼人，担心世子安危，才出去查看。徐小姐倒是勇敢，明知有贼，不带护卫，独自穿着夜行衣四处行走。是你，一定是你设计陷害我。今晚你喝了我送去的茶，随后让东陵扶你去了后花园。燕儿亲眼看到你与一个黑衣男人离开，那男人本来是与你私会的奸夫，你察觉事情败露，才将我打晕，送进客房替你顶罪。季楚河，他说的可是真的？徐小姐刚才还说自己饮茶后失去意识，如今却又记得如此清楚，连我和男人去了哪里都看见了。我是在昏倒之前看见的。既然如此，那便把今晚的时间和经过一件件说清楚。徐小姐几时来到流华宫？戌时1刻。几时离开？大约戌时3刻。你走后，我与东陵沿后花园散步，不到1刻钟便遇见巡夜护卫。之后我去前院查看库房失窃之事，华叔和10几名护卫皆可作证。夫人戌时末便与老奴会合，此后一直在前院。徐小姐却是在亥时之后才被人发现躺在客房，中间相差近1个时辰，我如何一边留在前院，一边将你送入客房？华叔是王妃的人，他当然替你说话。那今晚负责巡夜的12名护卫呢？他们也全部被我收买了。这些都是王府下人，未必可信。东陵，当时是东陵扶着他离开，他一定知道季初河去了哪里。东陵，你可要想清楚，世子和太妃都在这里，千万不要替任何人说谎。夫人喝茶后确实有些眩晕，奴婢便扶她去后花园透气。世子，您听见了，季初河果然中了药，但夫人只走了片刻便恢复清醒，随后遇见巡夜护卫，立刻前往前院查事，奴婢全程跟随。夫人从未与任何男人私会。你撒谎！你明明已经答应帮我。奴婢何时答应过徐小姐？看来徐小姐私下与东陵有不少约定。
我穿的是母妃赏赐的浮光锦，哪怕只有一丝月光，也会浮光流动，极其显眼。若我要深夜私会男人，会穿着这样一件走到哪里都会发光的衣服吗？倒是徐小姐，平日最爱娇嫩鲜艳的衣服，今晚为何偏偏换上一身灰暗装束？我们两人之间，究竟谁更像准备在夜里偷偷摸摸见男人？世子，妍儿穿暗色衣服只是怕夜风寒凉，却没有其他心思。衣服不能证明什么，即便嫣儿当时出现在花园，也不能证明她与这个男人有染。亲眼从一张床上抓出来，还不能证明。世子对徐小姐果然信任得很。她明显是被人陷害，真正有罪的是这个擅闯王府、毁她清白的男人。说，你为何进入王府，又为何出现在嫣儿房中？小人收到口信，说徐小姐约小人后花园相见，小人赴约后被人打晕，醒来便躺在客房里。还敢污蔑嫣儿，拖下去严刑审问，不说实话便打到他说实话。世子爷饶命，康儿身体弱，受不住刑罚呀。世子不妨先想一个问题：赵康只是杂货铺送货郎，王府守卫森严，寻常人靠近后门都会被盘问。可他收到徐小姐口信后，没有怀疑，也没有畏惧，深夜便独自来到内院。这只能说明他以前经常受徐小姐召见，对进出王府内宅早已习以为常。胡说，我根本不认识他。徐小姐，你怎么能说不认识我？你们以前见过。赵康，你不用害怕，只要说出是谁在背后指使你，本宫可以保你性命。康儿，快说，是谁逼你来的？是他，是世子夫人逼我的。他用我娘的性命威胁我，让我毁掉徐小姐。小人若不听话，他便要在长宁宫下毒，害死我娘。世子，您听到了吗？嫣儿险些被这个毒妇毁掉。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赵康一句话变成了人证，徐嫣儿躺在他身边反而不算物证。世子的公道果然有趣。此女蛇蝎心肠，连奴婢的命都敢拿来威胁，绝不能轻饶。来人，剔除和押入地牢。谁敢动我？王妃离府前有令，谁持这面金牌，王府护卫军便听谁号令。世子不知道，徐嫣儿与赵康早已暗通苦曲，私定终身。你血口喷人！把东西呈上来。赵康，你的卧房里为什么会藏着徐嫣儿的贴身衣物？这些不是我的，一定是金初和提前放置吃的。这只簪子是我去年送给你的。嫣儿早就丢了，一定是赵康偷走的。一件可以说是偷，10几件也都是偷来的。金初和，你陷害我！东陵，把你知道的全部说出来。奴婢曾听环儿说过，徐小姐经常借采购胭脂为由，让赵康从王府后门送货。徐小姐还数次让奴婢在后花园放哨，与赵康私下见面。奴婢不肯配合，徐小姐才命环儿逼奴婢寻死。你竟真的与他私通？娘，我混账！本世子杀了你！够了！一个低贱送货郎，
也敢污了王府女子的清白，立即拖出去处死！太妃娘娘明鉴，康儿一定是被这个贱人勾引的，她是无辜的。你胡说，是你儿子毁了我！我儿房里为何会有你的血衣和首饰？还不是你自己不知廉耻！我不要儿子大人！你闭嘴！太妃娘娘，徐小姐与赵康是否有私情，只需搜查徐小姐的住履便能知道。他屋中还有东西。奴婢曾听环儿提过，徐小姐将赵康送来的信物藏在床榻暗格和妆台后方。他撒谎，不许搜！谁敢进我的屋子，我便死在你们面前！徐小姐口口声声说自己清白，为何如此害怕搜查？女子闺房岂能任由男人闯入？这是要逼死我！护卫留在院外，由粗使婆子和丫鬟进去搜。是。是。不许搜，都不许去！既然你们不肯给我留一丝体面，我便死给你们看！燕儿，不要！寻死可不是儿戏，若真撞成一滩烂泥，多可惜！季初河，你不得好死！世子，只要他搜我的房间，我便咬舌自尽！季初河，让人停下！你们口口声声相信徐小姐清白，更应该查个明白。若什么都搜不到，我任凭处置。好，若搜不到证据，我要你向燕儿磕头认错。一言为定。启禀世子，夫人在徐小姐房中搜出可疑物品。大额银票兑换必须盖有本人备案印信，世子不妨看一眼。徐燕儿，你当我傻吗？世子，我心里只有你。他并非不愿相信你，只是证据太多，已经骗不下去了。都是你设计的，是你毁了我和世子！你给我下药，安排外男回我明县，如今不过是自食恶果。赵康擅闯王府内宅，污蔑王府主母，又与内宅女子私通，按王府规矩，杖责100，送交官府治罪。夫人饶命，100杖会打死人的。他刚才污蔑我下毒杀你时，你可曾替我说过一句公道话？赵康毕竟是本宫身边老人的儿子，此事闹大，与王府颜面无异。正因为关系王府颜面，才必须严惩，否则外人会以为任何人都能随意进入王府内宅。母妃将王府庶务交给我，今日若徇私，我以后如何管束下人？都是你这个娼妇害了我儿子！太妃娘娘救我！本宫将你养大，吃穿用度无一不是最好的，你却背着本宫与低贱男人私通，把王府的脸都丢尽了。言儿没有，都是季初河设局。铁证如山，还敢狡辩，给本宫掌嘴！太妃娘娘，我是你养大的燕儿啊！太妃娘娘若留下他，等母妃回来，今日的事情便无法收场。王府留不得这种败坏门风的女人。明日天一亮，收拾东西，立刻滚出王府！不，太妃娘娘，我不走！王嬷嬷，把她拖回房间，盯紧她收拾，明早直接丢出去。是。
太妃赏我的，你们不能动！这些东西都是王府的，还有一部分是我儿子拿银子给你买的，你休想带走一件。那是我的，还给我！你连人都是王府养大的，还敢说什么是你的？明日天亮前带着你的破衣服滚出去，若敢多拿1文钱，我便打断你的手。不可能，这些本来都应该是我的。季秋寒。